它既然以这样的方式被人埋了，这是由意大利设计师提出的，叫做人体蛋形胶囊埋葬法，也叫做树葬法。据说到时候蛋形胶囊里会放一颗种子，种子吸收着尸体内的氮气，进而长成大树。具体是什么原理呢？灯泡一响，脑洞开讲。简单来说呢，就是把一个鸡蛋形的胶囊把尸体放进去，按照人刚出生时那样的姿势蜷缩着，然后埋进土里，寓意着人以这种形态出生，最终以这种形态回归。这种胶囊呢是可降解的。最后你还要去买一小块地以及一颗树种，把胶囊埋进土壤以后，胶囊里的种子会开始吸收遗体的氮气，发芽，慢慢长成一棵大树。随后胶囊也慢慢降解。神奇的是，你还能通过组装 GPS 定位，从而判断哪棵树是你的亲人。每年可以在某个时间去看看它。不同于冰冷的墓碑，是以另一种形式存活下来，给人带来一种不一样的寄托，也更环保。不仅是对逝者的尊重，也是对自然的馈赠。你觉得这种埋葬方式怎么样呢？其实树葬在我国古代就有了。你知道树葬吗？早期的殡葬大多数以土葬的方式，当人死了以后，把遗体放到棺材里，然后进行下葬。但其实从古至今还有人树葬，主要分为现代树葬和古代树葬。其中古代树葬在中国东北和西南的少数民族地区比较常见，而现代树葬则是一种新的形式。简单来说呢，就是将亲人的骨灰撒在一棵指定的树下，或者把骨灰撒进土壤里，再往上面种一棵树来作为纪念。而唯一的记号就是在树下放一块石头，又或者在石头上钉上一块铜板，上面写了逝者的姓名、生卒年月即可。人们把这当作一种纪念方式。而在古代的时候就有记载说，人们会将遗体扔到野外，但这也是灵魂崇拜还不发达的时期。后来有了灵魂观，大家也开始猜测人死后想怎么安排尸体，主要是两种方式，一是保护尸体，比如说土葬，另一种是消灭尸体，比如说火葬、风葬、树葬等等。接下来说一个大家感兴趣的事情，你知道人死一次需要花多少钱吗？就拿火葬来说，一般人死后会经历3个步骤：入殓、火化、埋葬。因为人死后不会立马去火葬，会有专门的入殓师给逝者洗澡、整理妆容，保证死者可以体面的离开。其实还会给尸体做按摩，你没听错，这是因为人死后1小时内身体会逐渐的僵硬，不到6小时整具尸体都会僵化。而为了能够更好的穿上寿衣，会选择按摩，有便宜的也有贵的，价格在500到5000不等。接着就按照风俗守灵祭拜3到7天，接着会送到火葬场。而喊灵车来运送尸体则需要收费，普通的车基本上20公里200块就够了，而豪车的话就得400到1500甚至更多了。最后焚烧炉也是分价格的，普通在300到600，缺点是容易漏下骨灰，而贵的在800到1000甚至更高，这种就是全自动了，骨灰也不会遗漏。最后就是骨灰盒的挑选，价格也是500到上万的都有。如果是普通家庭的话，选择最便宜的方案，加上国家补贴，大致1000内就能解决。如果想要更好的，那么最高的话几十万上百万的都有。对此你有什么想说的，又有什么独到的见解呢？欢迎留言与大家一起讨论。